要进入到第六局的后半。好，现在雷发呢是继续的上来投球。今天台南驾驶的即将进入到的是八四分的差距，现在还有两局的进攻机会哦。那现在就看富邦悍将的打者们啊，能不能够在分数上呢继续的去追赶。马上换装，真的真的，他到底要怎么办？真的是左右为难啊！哎呦，外野方向一去不回头，这棒出手也很扎实，也很深远，在右外野方向再来一轰，背靠背。这一棒也咬得很扎实，在中外野方向再来一棒吗？真的，背靠背靠背。哇，投出这场比赛第一次四坏球保送。这一棒咬中，在右外野方向一去不回头。朱玉贤炸裂右外野方向的两分打点，全垒打。接着本赛季的全垒打数也来到了第七支，扩大乐天桃园的领先，现在为5-2。一上来就不啰嗦了。嗯，哇，这个开打击出去之后的一个甩棒啊，就知道有了。那这个时候投教练应该是要上场来换头，再来看一下，就是等你这一颗。有一点差不多在二号位跟五号位的近垒位置。嗯，这个球迷厉害，帅。哎呦，人家已经站在那边用塑胶袋来接，结果硬是把人家的全打球给抢匪啊，抢走啦！哇，但我觉得这个球迷厉害，他转身接的还蛮漂亮的。对，而且他是爬楼梯，他不是走在一般的平地上面。对啊，还穿西装。今天被打长打的几率也高。嗯。这棒出手也很扎实，也很深远，在右外野方向再来一轰，背靠背。阿富炸裂右外方向的 Sosha， 本赛季的第九轰出炉。哇哦，这个时候换上欧树成呢，还是免不了被打者给炸裂阳春全垒打，继续扩大领先。良好伤害不想投保送哦。但这个球有点往本垒板的位置塞哦，就被打者给设定到了。哦，廖健富的话是连续三场比赛有安打的演出啊，来看一下，哦，一样哦。对啊，这一出手之后的确信步，几乎都是在二号位。嗯，这次没有再被西装小哥哥接到了，因为太多人等在那边了，竞争太激烈了。对，但接球点是一样的。接球只有一个位置而已。这一棒也咬得很扎实，在中外野方向再来一棒吗？真的，背靠背靠背，林鸿宇本赛季的首轰也出炉，连续三位打者都打出了 home run。哇，暴力员打线了，这个时候真的是火力四射啊！所以攻击的爆发力还在。林鸿宇这个球其实有点类似是平射炮，打的角度还蛮平的。再来看一下，哇，又是塞在红中的八包球，被林鸿宇给逮中，在中外方向，这次换成了送给桃园队的球迷，连三位打者开轰啊！